谁把冰箱放在衣柜区啊？LG 的，奇怪，这干嘛？不知道谁把冰箱放在衣柜区。这是冰箱，你会不会太扯？这是 LG 的电子衣橱，主要就是可以消毒杀菌除臭。最近不是说疫情又来到一波高峰吗？那这种东西买回去，就是外出回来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把一些外套啊、衣服放进去里面消毒杀菌，带给你的家人非常健康安全。哇，可以看一下里面吗？好啊。像家里如果有小朋友的啊，也可以把娃娃放进去，杀死它上面的尘螨。所有的布料的衣服、西装、娃娃都可以，但是要注意哦，如果像是鞋子啊、有塑胶的啊，比较不耐高温的东西，皮衣就尽量不要。像这一台应该要10几万吧？外面的行情价应该是5、6万啦。汤总要卖多少啊？我们这边的话是卖29900，限量持有2022年超新的机子。2张除了杀菌，它还有什么功能呢？像我们如果出去外面吃火锅啊，或是烧肉，那一很臭，回到家可以放进去，让它去除那个异味。还有 WiFi 功能，也可以远端启动。赶着出门要穿西装裤，可以直接在这边来试运烫。我这个脚可以吗？这双鞋子